看看啊，先找他去吧。为了吃胖太重要，碰上去是太阳，你要死自己了。不的眼神，别跑啊！哪只青蛙能比美？总有一天它会被公主唤醒啊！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 Little Frog， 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 Little Frog。它是一只小青蛙，越过蓝色大西洋，找到了远的东方。哎，找到我们自己拿着，自己拿着，今天你干啥？远方的伙伴，亲吻它就会变得不一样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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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信成长有你相伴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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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你相伴。自信成长有相伴。这真好吃。你看。打开了。有了，你往嘴里塞，往嘴里放，往嘴里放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就能飞向太阳，身上奇迹就在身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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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有你相伴。浪费，可以这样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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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信成长有。来了。池塘里面有只小青蛙，它跳着自身被王子娶了。